当我买了一件能装猫的卫衣，然后尝试把贸易桶装进去的时候，这个设计放眼整个服装界，怕不是相当炸裂，穿出门绝对回头率爆表啊！对社恐小猫咪也很友好啊，头往里一钻就不害怕了。我终于体会到怀胎13斤是什么感觉了。这衣服也是相当结实啊，胎动这么剧烈都不坏。